芒果台的《乘风2024》已经开播了，36位高颜值的姐姐真是让人看花眼。随住姐姐们的登场，网友们的脑洞神评论也是超多。陈丽君上班路透上热搜后，有不少的网友发表了神评论。有人说乘风将迎来最爱穿团服的女人，还有人说啥都不带，提亮刀就当上班了。陈丽君浪姐上班的路透里穿着一件黑色的衣服，一个人就带住两个包，身边也没有助理，显得非常低调。看到这么轻装上阵的陈丽君，也难怪网友会有那个疑惑了。第一套黑色造型，目前来看的话，君君在浪姐舞里的衣服似乎真的不多。第一套就是第一期登场的造型，是一件黑色的连衣裙，带了点亮片，特别好看。搭配她的半扎丸子头和一双小高跟靴子，陈丽君是优秀的越剧演员，简简单单的纯色系也穿得非常有范，走路的时候那叫一个好看，仿佛自带光芒一样，完全不输模特。君君的身高又有1.7米左右，身段很好，毕竟是常年演小生的，透出一股英气飒爽的味道。第二套红色演出服，陈丽君的初舞台是一首国风歌曲《天命》，她换上了红色带披风的演出服，扎住干净利落的高马尾，舞剑的动作更是宛如小说里的英气女将军。当站在舞台上后，陈丽君就完全进入了状态，尤其是那帅气的眼神，难怪是无数网友心境的老公姐。她在表演《天命》的时候，那一个点额的动作，不知道帅翻了多少人。大家注意看，初舞台表演结束后，很多姐姐们都换了其他的衣服，不过陈丽君没有，她在选队长选队员的环节里还一直穿着红色的演出服，那一抹亮丽的红色让大家一下子就找到了她。然后姐姐去宿舍的时候，陈丽君也还穿着红色的演出服，看来是真的没有带多少衣服，红色演出服从头穿到尾。第三套灰色训练服，导演组曾经开玩笑说君君或许是节目里最爱穿团服的，这句话还真的对。第三套衣服是训练的灰色衣服，君君一公小跑的时候穿的也是这套衣服，很简单普通的一套，不过穿在她挺拔的身体上怎么看怎么养眼。陈丽君之所以只带这么少的衣服，也是因为不过于注重外表的打扮，只要够穿就行。反正节目组也会提供各种演出服团服，她想把精力放在训练节目上。当初很多人听说越剧演员陈丽君要参加浪姐，也曾经有过许多质疑，觉得娱乐圈不适合她，又或者陈丽君穿大牌衣服等等。看到这些只想说，人家是靠自己的努力买的，本身上节目的初心就是想借助这种大舞台让更多的人知道越剧文化，陈丽君的工作单位都允许了，我们也应该支持呀。现在的却有很多人知道了君君，知道了越剧，她的人气可是断层第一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点赞留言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